最怕的不是柜是坏了没人理，沙发坐久会磨损，饮料色自宠物抓咬，产生汗垢潮湿发霉，褪色皲裂甚至坍塌，木桌木柜会白化开裂发霉，床垫会有尿液血渍或者尘螨问题导致瘙痒感打喷嚏，浴缸生锈脏污破裂褪色，这些都是未来日常使用一定会遇到的问题，但只要有家具保险，大大减少问题发生，免送工厂、免搬运、免等原厂回复，预约后直接到府清洁保养维护。有购买保险之客户若已经有损坏需要修复翻新，我们提供100项的维修项目，更能再享8折优惠。扫码看影片，首创家具装潢保险。